大家好,好，我是年年真耐心。好的，因为好久了没有给大家拍翻包，嗯，就是因为这是二零二三了嘛，我好像记得是去年拍了一次翻包包，呃，装什么？然后今年也更新一下，呃，今年我包里装什么？呵呵 应该跟去年不一样吧？不知道，我也不记得了。啊、uh,，然后因为没有回家嘛，我一直在泰国，然后刚来到中国，也想给大家拍一下，因为我门口有好多礼物，有好多箱子没有打开，我今天就打开看看一下，包括也有粉丝送给我的礼物啊，我也先看，就先知道。 里面是什么？好吧，那我们从我翻包开始。嗯 <laughs> <laughs>、啊，我记不住了。你去年去年是装什么？应该跟今年差不多，我感觉哈。就是呃，这真的是我平常戴的哈。我会给大家呃看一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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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看啊、哦。嗯，这应该。 一定要有，这是一定要有的哦，转转转棒，我去年不记得是不是没有有的话有的话应该比较比这个小一点，小一半吧。那然后今年就是呃成长了，就这个转棒就长大了哈，就变大了。因为我去年好像有刘海，然后今年就留长了，然后所以。 要用就是比较长一点的转棒，用这样这么用的，这样，嗯，然后就等洗完澡，洗完澡之后就这么做，然后就等差不多十五分钟，十分钟你化完妆，然后它就会变，怎么说呢？变得特别漂亮。好了，我们这么放吧，十五分钟。 还要带什么呢？里面，嗯，眼药水，去年应该没有。<laughs> 眼药水，因为我眼睛很干，不知道为什么。墨镜、眼镜，去年应该没有吧？因为我近视啊，虫子，就是我现在我家里有一个虫子飞过来飞过去。 我搜，好吧，因为因为我是近视哈，所以要戴眼镜。嗨，<laughs> 但是我平时没有戴，就是出门可能没有戴，因为没有那么严重。 近视可能只是一百五十吧，就是看不到字呀，开车也看不到字，看那个看电影也看不到字幕，所以要戴。但是出门是还好的，所以我们没有戴。我的耳机，给大家看一下我的耳机有多惨，是嗡嗡嗡咬的哦，好惨，经历过了很多故事。

因为我们这时代应该很少是用 money catch 对吧？对，所以现在我们时代是扫码、扫码、扫扫扫扫了，所以我就带卡，只有卡，嗯，网上买的。好的，接下来呢就是我们开箱的环节，耶耶耶耶！里面有什么呢？我们先从我。 这个吧，箱子。In the beat 的、oh.，嗯。One touch become stylish。开箱，开箱。有粉色小包，粉色。还有 cover cushion case。哦、oh,，这应该是化妆品，是吧？啊，好可爱。 这粉色好可爱！美甲 <coughs>、啊 <laughs>，对吧？<laughs> 怎么夹忘记了？还有黑色和粉色，然后还有 cushion，嗯，化妆品，然后也有，嗯、哦，香水。哦，有三个，闻一下，要用纸。 嗯，嗯，可以，嗯，<laughs> 嗯，可以好，啊这，这是怎么说呢？她又酷又又又酷又有自信的女生，就是的味道，又酷又 fresh，青春。 女生的味道呵呵是这么解释，是什么我也不太知道。<laughs> 这个就是，哇，这是什么？贴在门口是贴在门上吗？哪一个？哪一个是？ 这吗？也有口罩！哦、嗯，嗯，哎、啊、有小包包！这，谢谢！噔噔噔噔噔，就是啊、呃，拍杂志，然后他们团队也给我这个盒，然后就看打开看看一些里面有什么。他们说有耳机。 有什么什么什么的？What is this？衣服吗？这我应该要怎样？我该要怎样？我该要怎样？嗯，啊，这是衣服，这么穿？你看它吊带。 所以我我我有时候会穿的啊，谢谢，啊、呃、然后这是，我猜是项链或者手链，啊不是啊，项链，啊，这小朋友应该喜欢的吧？你看你看。 噔嘟嘟，好可爱！个可爱！个可爱！好喜欢！这是耳机，对他们说，他们送给我耳机，是这样的。充电吗？哇，是这样的吗？我，那我耳朵就这么这么高吗？ 怎么怎么戴啊？不太懂。这个已经过了十五分钟哈，你看我头发，嗯哼，哈、嗯，好好用，好好用、啊。相信我，这是这个、这个是怎么用的啊？是这么戴吗？我耳朵应该在那在那儿吗？懂。这是 Y2K 的吗？啊、哦，哈哈哈！哦，那还可以这样啊。哦，OK OK，我懂了。 哦，这个岛的，这个岛的，感谢，感谢谢谢老师哈。那么今天就是这样，更新二零二三的包包和开箱，嗯，如果以后未来有的话，就拍给大家开，拍拍给大家看，嗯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拜拜